嗨，大家好，我是开心人妻松松姐。今天很幸运，我们来到一个很棒的地方啊，这里叫做厚实部落，在新竹竹北的马路边有一个世外桃源哦。好，那在开首影片之前呢，记得要先订阅我，并且开启小铃铛，你才知道我每次上传影片的时候收到通知哦。好，那今天桑姐花花手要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一个很棒的一个真的规划的非常好的一个地方。它呢，让你进去之后，你会感觉你置身在户外，但是它就在新竹市的街道上而已，一起来看看这个很棒的地方。嗨，今天桑姐来到了一个宝石级的秘境，在竹北哦。好，那这个地方叫做厚实部落。那桑姐要特别来专访我们的老板娘。秀嘉珍，大家好，好，那可以请嘉珍帮我们介绍一下我们厚实部落刚开始是怎么开始成立这个地方的？我们厚实聚落呢，我们最近开了一个东厚实咖啡馆。那我们这里呢，就是我们这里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的咖啡好喝，环境非常的清幽。那很多小朋友来呢，也觉得很好玩，所以真的是老少咸宜，全家皆宜的一个优雅的环境。我们就要探险喽，探险喽 ，Go Go Go！ 小朋友都超爱这个洞穴的，很惊喜呢。哇！这边咖啡非常的特别。我们咖啡呢是由苗栗的东海咖啡来特别支援的。我们有一位评审级的咖啡师，那特别从苗栗我们把他请过来，为大家制作咖啡，好喝的咖啡。那我们的咖啡除了一般的意式咖啡之外，还有好喝的手冲咖啡。手冲咖啡就是大家都知道，就是要咖啡师一杯一杯一杯的冲出来。那我们随着那个不定期呢，我们也会更换不一样的精品咖啡豆来让大家品尝。好，所以我们东厚实咖啡馆它是有提供轻食餐点吗？没错，我们有提供轻食。那我们就是以我们中华文化里面的一些素材作为基底，像是烧饼，我们就把它做成烧饼堡。那这样子，对，我们会夹进一些蔬菜，还有一些我们自己制作的好吃的酱料，那让大家就会觉得说，烧饼有不一样的变化，不再是传统的烧饼油条这样。哇！那像我们馒头，我们也把它做成了黄金法式吐司，让大家觉得甚至比用法国面包直接做法式吐司这样感觉都很有创意耶。是，对。那我们也会分季节，那我们会更换我们的菜色这样子。哇，太棒了！所以我们其实来到这个咖啡馆就可以点到这些好吃的东西。没错，所以欢迎大家来哦。那除了好吃的食物之外，咖啡馆的后方还有很多可爱的商店哦。小农市集哦，所以它这里有那个商店，每一家店都有不同的特色和风格，也有许多别致的小东西和特别的农产品，都可以带回家当礼物哦。来这边逛逛，拍照也非常的好看呢。在苗栗也有经营一个特色包子店，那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是我们的包子店名称叫食当包，它是客家话的发音，是懂饱，对，就是吃很饱的意思。原来对，那我们店所有的产品呢，都是采用天然食材，那我们的原料就是只有天然的面粉、水、酵母，我们都没有使用化学添加物，所以就有客人吃了觉得真的是很喜欢，非常的养生，而且完全不会一掐生。对。那我们也提供我们的产品来到了东厚实咖啡馆，太棒了！所以希望东厚实咖啡馆就是我们提供这个优质的食物的概念，也可以在东厚实咖啡馆让大家也可以享受到我们
这样子的坚持跟理念。当初是怎么开始这样子的一个咖啡厅，选在这个地方？什么样的机缘？对，因为呢，一次因缘际会，我们食当包跟东海咖啡认识了黄仁栋先生。那他也是一个非常有理念，对于这个健康食材非常有要求的一个人。那我们也非常认同他的理念，所以我们希望在东厚食咖啡馆提供这些健康食材做成的餐点。那咖啡豆呢，我们也是精选，那也是自己烘过、筛过，都是非常优良的咖啡豆这样子。所以我们希望大家也可以认同我们的理念，外出在外面用餐或者喝咖啡的时候，吃也吃得到有品质、有人把关我们高品质的食物这样子。对。那我们也有好喝的咖啡豆，大家如果喜欢的话，也可以直接上我们购买咖啡豆哟。所以也有在网络上可以买到我们这边自己烘焙的咖啡豆吗？对，我们这边是自己烘焙的咖啡豆。那大家可以买1磅的，或者是要选择比较方便的挂耳包，我们这里都有。对，就欢迎大家来东厚食咖啡馆咯。哇，太棒了！哇，听完家珍这样介绍之后，知道说，这里不仅做环境非常的舒适，而且食物、咖啡都非常的棒，所以欢迎大家一定有空可以因为就很近嘛，在竹北市，对，离高铁也非常近。6路东2段95号。对，不过食物的东西呢，就是要吃过了才知道。最后还有家珍还有想到跟大家分享的部分吗？那我想现在这春天也到了，那春暖花开的季节，也欢迎大家我们来东厚食咖啡馆呢赏花，然后赏风景享受这个非常好喝的咖啡，以及我们特别精心制作的餐点。没错，所以非常欢迎大家来我们东厚食咖啡馆哦。OK， 今天就非常谢谢我们的老板娘家珍来跟我们分享，谢谢桑姐。对，好，那桑姐啪啪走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咯，拜拜，拜拜，谢谢。最后带大家来逛逛咖啡厅，每一个座位都是非常舒适而且休闲的。坐在咖啡椅上，吹着徐徐的凉风，啜饮着一口一口触动味蕾的咖啡，在城市的喧闹中，让思绪稍稍的放空。每一个角落都是完美拍照的最佳景点哦，看孩子拍着多可爱啊！入口处的咖啡 bar 简约并带有质感，非常的好看。空气中飘着浓浓的咖啡香气，真是世外桃源。下次来到竹北，记得稍稍停下脚步，品尝一杯好咖啡，享用健康好吃的食物，沉淀一下，放松一下，再出发哦！开心人妻桑桑姐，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